今天我们的节目呢，请到了四位高血压的患者，欢迎大家的到来。我们四位嘉宾啊，现在控制血压控制的如何呢？我这血压现在目前维持的还不错，就是换季的时候这血压不太稳定。我也是换季的时候血压有点偏高，脉压差比较大。可见我们嘉宾啊，平日里呢还是比较关注自己的血压的。但是我们平常管理血压的方法是否合适呢？在这个系列节目当中呢，我们就将要根据我们四位嘉宾实际的生活经验来考验一下了。那我们的观众朋友呢，也可以跟我们同步来答题，也同时呢判断一下您平常控制血压的方法是否合适。那我们今天呢也请到了非常权威的专业评判，让我们欢迎来自于北京医院的赵莹主任医师。那您说日常我们关注血压对我们未来的健康有什么特别重要的意义呢？是这样，高血压呢是目前我国发病人口最多的一个慢性心血管疾病。那么高血压这个病在它的整个的过程中，它会潜移默化的对我们的心脏、肾脏和大脑造成不可逆的损伤。所谓的不可逆，就是当你发现比如说有尿蛋白了，有心脏的肥大了，你想用药给它逆转回来的时候几乎成为不可能。在这儿呢，我有一个特别深刻的印象，应该说教训也是很惨痛，就是我们一个护士的爱人，我们在工作中碰到他，跟我说，哎，赵莹，我老公这两天血压有点高，哪天你帮我看一看。我说没问题啊，随时来。结果就在某一天，我在电梯里看见他推着一个轮椅，上面推着一个患者。哎，我说你干嘛去啊？结果这就是他爱人，因为脑梗造成了偏瘫，当时只有47岁啊。所以高血压的早期管理的是不是好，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儿。管控好血压，避免平常各种心脑血管危险和意外的发生，这是关乎我们每个人自身生命健康安全的大事。那么在日常生活中，大家的血压管理究竟做得如何呢？是否存在着一些意想不到的风险和隐患呢？接下来就请你跟我们的嘉宾一起来看看这些关于管控血压的选择题，你会怎么做，怎么选。来，我们看有关于管控血压的第一个二选一问题。您平常啊，早餐是喜欢吃馒头就小咸菜酱豆腐，还是喜欢吃主食就着凉拌小菜？我是这个早餐就这个小咸菜酱豆腐。这是老北京啊，基本上大部分都这么吃。对，你像尤其是我们小时候那时候，北京的这个不是光是北京啊，就全国的食物都不很丰富，就靠这个盐能够提点咸味能吃得下去。我就记着我小的时候，哎呦，尤其是那热馒头一出锅掰开了加块姜豆腐吃起来，现在想起来都特别美。这是我们常吃的。连老师，您一顿能吃多少块姜豆腐？一般的情况下啊，一个馒头加一块姜豆腐。因为在早餐我吃的比较多，你要吃俩馒头再喝碗粥，所以这基本上两块馒头小咸菜。因为什么呢？我这个吃习惯了，这几十年可以说是一辈子了吧，是吧？您一顿能吃多少小咸菜啊？吃不了多少，那个小碟儿的我顶多也就吃半碟儿，或者三分之一，是吧？那看来北方的朋友呢，日常啊在早餐的时候呢是很喜欢吃主食就酱豆腐或者是小咸菜，这是我们四位嘉宾的选择。但这个吃法是否有利于我们控制血压呢？我们来看正确答案。对不起，大家都选择错误了，正确答案是凉拌小菜。那咱们就得听听赵主任给我们介绍了，酱豆腐和小咸菜对于管控血压有什么样的问题。刚才嘉宾其实在描述这个酱豆腐有多好吃，实际上我们都知道小咸菜和酱豆腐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对你味蕾的冲击，感觉到它的咸还鲜，不然那个白馒头啊白粥啊几乎吃不下去。那我想告诉大家，咱们中国膳食指南和高血压防治指南都给我们有明确的建议，每日盐摄入量在5克。
5克为什么说是5克？因为我们知道5克盐里头会含有2000毫克的钠，3000毫克的氯，刚好满足我们人体一天的需要量。那在这儿我就想告诉大家一下，咱们吃了这么多年的酱豆腐和小咸菜，它到底含有多少盐？1块10克左右的酱豆腐含有1克盐。如果连老师一早上就吃了2块2克盐进去了。早餐，刚才那个大爷讲他喜欢吃小咸菜，那么这个八宝菜是100克的八宝菜，大概2两，含有4.24克的盐。哇，所以这个含盐量还是非常的高。哇，那看来我们都吃盐吃超标了。但是今天呢，我们是想跟大家突出一个常识，就是长期盐摄入过多是高血压的危险因素之一。如果您没有高血压，很可能吃了过咸会导致高血压。如果是已经确诊了高血压的患者，如果盐不管控，可能对血压的控制是有一定的难度。我估计啊，可能很多人得高血压多年，但是还没有搞清楚一个问题啊，这个盐吃的多了，我们会觉得口感很好啊，但为什么就会引起血压的波动？我们可以结合道具帮助大家来理解。赵主任为我们准备了盐、新鲜的黄瓜，还有这盘酱黄瓜，这能说明什么问题呢？赵主任，我想跟大家说的，这个酱黄瓜实际上是从这个新鲜的黄瓜腌制的。那么在整个的腌制过程中呢，肯定盐是必不可少的啊。大家可能都有做饺子馅儿、包子馅儿的经验，就是针对比如说我们剁碎的白菜呀、西葫芦啊，我们会撒一点盐，这个时候就会出大量的水，然后我们把水挤出去再做馅儿。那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水是从哪儿来的？跟菜里来的呀。对，跟盐是有直接的关系。那么我这儿拿着2个气球，来跟大家模拟一下我们的血管。这个是一个非常正常的粗细的血管，弹性也都非常的好啊。当你摄入过多的盐以后，氯化钠的有一个本事，就是它能够把过多的水分拉到血管当中。所以盐摄入过多导致高血压的原因，就是会导致钠水储留，增加血容量。这个呢，就是我们吃了过多盐以后的一个血管，里面的水要比没有吃盐的时候多很多。大家比较一下，粗了很多。那么这个时候我手感觉到这个血管的张力就非常大，这个张力就是我们常说的血压。如果在外力的作用下，它很可能就容易引爆了。对，摸起来正常的血管呢，软软的，弹性很好，但这个也就是血压控制不好的模拟血管，摸起来有一点硬，就不太敢捏，一下子有可能就被捏爆了。对，这个的机理就是当我们摄入过多的盐以后，血液里的盐会把过多的水分都拉到血管当中，无形中让这个血管内会造成了血容量的增加，血容量增加以后就会导致血压的增高，这个就是盐摄入过多导致高血压的一个机理。再进一步发展，血压过高的话，就有可能会引起一系列的身体重要脏器的危险。是的，所以问题就来了。看完之后，大家有什么样的感触啊？有点紧张。看完以后，这酱豆腐必须减量。刚才有没有听赵主任给我们算那笔账？1块酱豆腐含有1克盐，然后吃了2块酱豆腐，一顿早饭哦，咱们就已经吃了2克盐了。是的。对。要就刚才根据主任这么说呀，我们这个盐的摄取量肯定是非常高了。因为什么呢？本身北方人口重，你看早上起来2块就2克了，而且尤其是炖肉的时候都要口重一点，吃着才香。是的。所以呢，这一天下来我估计，哎呦，得超不少。但是刚才呢，我们几位北方人啊也说了，这平常都已经养成习惯了，就吃了一小半辈子了，现在让我们改似乎有点难。其实呢，我们大家在日常生活中啊要有这个意识，就是我们要积极的想办法来减少盐的摄入。比如说您原来一个馒头需要抹1块酱豆腐，那能不能抹半块或者抹1/3？从不吃可能很难一下子做到，但能不能少吃？为什么推荐大家吃自制
凉拌小菜，可能早上是麻烦点，但是一些小菜，比如说豆腐丝儿啊、黄豆芽啊，其实你晚上拌好了，临睡前拌好了，给它放在冰箱里，第二天早上也是可以的。那在拌菜的过程中，实际上含盐量我们自己是完全可以掌握的，一点点，甚至是加点醋啊，加点香油啊，这个味道也有。就记住一点，一定是少吃盐。哎呀，听赵主任这么一说呀，我们呢，这得必须改，还不是想改不想改的问题，必须得改。这不是愿意不愿意的事儿哈，这是必须做。好，我们请大家一同来看第二个有关于控压的二选一问题。平常您是喜欢吃方便面，还是喜欢吃煮挂面？我爱吃挂面，一般的时候为了省事儿嘛，煮上挂面，我俩鸡蛋。再打点西红柿切两个，我觉得这样吃呢比较健康，有汤儿，还有稀的干的，就这反正一碗就全齐了。我一般我是爱吃挂面。连续你呢？那必须方便面呀，那原因就是香啊，老不吃它还想的，关键它真是方便，而且其实营养也丰富，那里头有菜包，有酱料包，还有那个调料包。我煮方便面跟别人不一样，我喜欢那个煮的汤少一点的，这一包调料都得放进去，还稍微的重一点口呢，它就比较这个香。我们马上来公布正确答案，我们马上来公布正确答案。这个问题的正确答案是建议您吃煮挂面。哎呀，没想到。换句话说，经常吃方便面对于管控血压是不对的。问题在哪里呢，赵主任？刚才连续提到了方便面，其实顾名思义，就主要是方便。你方便面里面的菜和肉，有连老师放的两个鸡蛋和两个西红柿多吗？但是你吃的这包方便面里面多的是什么呢？其实是盐。它有非常鲜咸的这个味道，所以大家就会去想，我不知道连续吃完方便面那汤喝不喝呀？那可得喝呀。就好吃就在汤里头，都得要喝，一点都不能浪费了，是吗？对对对。那您有没有注意过方便面的那一包调料，它的含量含有盐有多少？有没有注意过？知道。没算过。没多少。那咱今天可得好好给您算一算了。对，今天咱们算一算，到底是方便面含盐多还是挂面含盐多啊？我们刚才提到了，咱们国家的膳食指南建议是一天摄入5克盐，那么5克盆里头呢含有2克的钠，反过来就相当于1克钠等于2.54克的盐。那大家可以回家呀，看一下自己方便面的那个外包装底下有成分的一个表，看看它有面饼的含量，有调料包的含盐量，它一定会写上钠含量是多少。我在来之前盯了一下我们家的方便面哈，总的含钠量在3.06克，我们乘以2.54，就相当于7.8克的盐。哇，超了很多哦。如果是单纯一个调料包，是2.068克的钠，乘以1克钠等于2.54克的盐，约等于5.3克，也就是一个调料包就有超5克的盐。连续，你别小看，就那么一小包哦，已经超过了我们一天摄入盐的标准量了。对，没想到，还挺坑人。咱还得再看看那面饼里居然也含那么多盐。是的，是的，一个面饼居然有2.5克盐。是的，2.5块酱豆腐啊。所以大家在以后买方便面的时候，留意一下它后面的这个成分表，看看它到底钠含量有多少，然后算一下。做完之后是什么心情啊，连续？我觉得我这么多年，我有点后悔了吃方便面，连方便面带酱豆腐，先生都给您太多了，真是谢谢。最好你都收起来了，搁库房。那是不是咱们要是吃这个煮挂面以后，那咱也可以经常吃吃呢？在挂面的整个制作过程中也是需要添加盐的，它的添加盐的量是多少呢？100克的挂面大概有400到600毫克的盐，但是如果这个挂面的外包装明确标识了劲道挂面，有劲道两个字的，这个时候它的盐添加的量就会更高，
2两的劲道挂面会有1.2克的盐。二两指的是干的挂面，哎，还是煮完之后的挂面？干的，100克，没多少。其实2两挂面没多少，大概也就是这么一小粒儿。对，但是您提到，即便是这么少的挂面里边也有1.2克盐。对于男士来说，一顿饭要是吃到3两到4两的话，那光面本身咱们就吃进去2克到3克的盐了，差不多。所以换句话说，这挂面咱也不能多吃啊，也不能常吃啊。煮挂面的时候，有的人喜欢加自己做的卤，可能要更咸一点，这样额外呢就又加进去了。所以您的建议是什么呢？如果说就面条这件事儿来说呢，不如手擀面会更好啊。自己擀当然可能会占时间啊，不方便。其实我们超市的冷冻柜里是专门有卖手擀面的，一包一包的。如果说您早餐或者是中餐就想吃这个面条，那不如买一点几乎不加盐的手擀面哈，或者是含盐量非常低的手擀面。那在您做卤的时候，是不是也有一根弦绷着，就是我要少放盐少放酱油。茄子什么卤，鸡蛋西红柿卤，往往都会做一些放在那儿，然后特别的咸。就是咱们不管说是吃什么面，不管是放什么样的卤，我们还是要强调少摄入盐。那方便面怎么来调整才能够更好的控制血压呢？方便面呢，能不能只放那个菜包和肉包，然后那个调料包少放一点儿？放半袋儿。然后水多放一点，然后把面吃了，汤就别喝了。我这么想想，要是搁半包调料呢，哎，咸淡也够了。或者我就是搁一袋，我就把面吃了，汤我就不喝了也行。看来赵主任的教育是立竿见影起效了哈，大家都愿意改变。要想管好血压，控盐限盐很重要。这回您记住了吗？那么除了盐的摄入量要严格控制之外，生活中还有哪些我们可能会忽略的一些问题，对血压的管控来说也格外重要呢？就请您跟随我们的节目一起来看看吧。我们一起来看有关于控制血压的2选1问题。这个问题有关于饮酒，您平常啊是每天喝点小酒，还是平常不喝，一次喝顿大酒？我平常啊不像一般是天天喝酒，我就是啊一般的，你像我们演出结束了以后，大伙儿聚会一下，偶尔的喝，就喝大一回。那谁的选择是正确的呢？请看答案。呀。哦，每天喝点小酒。换句话说，您要是偶尔喝酒，喝那么一次大的，是不利于控制血压的，连老师。那其实呢，对于酒精和高血压的研究，几十年来国际上是有明确的定论的，长期的饮酒一定会导致血压的增高，甚至是已经确诊的高血压患者不好控制。所以就饮酒来说，如果能不喝最好不喝，但是你已经养成了饮酒的习惯的话，能少就尽量的少，喝大酒的时候，聚会的时候尽量控制总量。大酒和小酒都是有量。我想跟大家说一个我印象非常深刻的患者，在急性心梗，我们都要做急诊的介入手术。哎，有一天发现这个患者怎么来了一群的家属啊，特别多，10几个小20个。当时就问了，我说这都是家属吗？不是，同学聚会喝了顿大酒，把一个同学喝出心梗了，然后同学们一起给送到了急诊室。为什么喝大酒容易这样？我们知道酒精刚摄入的时候，这个时候酒精仅仅是扩血管的作用，会使血压轻度的下降。大酒在喝完几个小时以后，过度的酒精摄入会刺激交感神经，使它的兴奋性瞬间增强，血压增高，心率增快，血管收缩。那血管收缩会有什么结果？大家一想就明白了，血压增高。再增高的过度的话就梗了。所以大酒也要掌握一定的量，不管是国际上的研究还是我们中国高血压的防治指南，提到了一个每日饮酒量不超过25克的这么一个建议。25克指的是酒精含量。那么对应我们喝的酒的品种，
实际上是给大家有一个明确的限定。嗯，我们也拿上相关的道具呢，帮助大家来做一个量化指南。在这儿呢，给大家演示了我们日常常喝的几种酒，高度的白酒、红酒和啤酒。那我告诉大家，25克是多少的量？大家看这个杯子没有？白酒每日50毫升，也就是1两的量，每天。我不知道任大爷每天喝点小酒能喝多少？喝2杯小杯的啊，那就超了。超了是吧？25克啊，就是这样一小杯，每天这样一小杯才算小酌。如果是喜欢喝红酒的人，那么红酒是200毫升，大概就是这样一杯。还有喜欢喝啤酒的，尤其是夏天，连老师喜欢喝吧，冰镇啤酒凉快，建议每天啤酒不超过300毫升，这一拉罐500毫升。有那种小听的是330毫升的，对，也就差不多。也就是你每天要喝啤酒的话呢，就这样一杯，300毫升。如果每日酒精的摄入量超过我们刚才所说的这个量，那么高血压发病的风险会增加40%。哇，好高啊！那咱们来看看下一题吧，我们做的究竟是对是错，能不能通过我们的做法更好的控制血压？为了更好的管控血压啊，那您平常如果在睡觉的时候对于自己打呼噜，您是格外的关注呢，还是觉得不用太在意？往往这个打呼噜的人就是睡眠是好的，咱们都认为睡得香他才打呼噜呢。我个人也打呼噜啊，包括以前在咱们节目也学习到了，说打呼噜可能对这个血氧啊，对呼吸也会有一些影响。但是这个搁到血压上来说，我还没听说有什么影响呢。好，这是很有代表性的。那我们来看一看关于夜间打呼噜会影响血压吗？需要大家格外的重视，夜间打呼噜和我们的血压控制有什么样的关系呢？实际上打呼噜刚才连续讲的，我觉得打呼噜睡得还挺香，其实我们要不同的打呼噜是不一样的。如果是很均匀的随着呼吸有一点声音的，那没有问题哈。但是呢，有没有这种情况，打呼噜好像要喘不上气来了，不喘气了这种情况，那这种呢我们要引起格外的重视。它会引起一个什么现象，叫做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那它和血压的变化有什么样的关系呢？您可以结合一段动画帮我们来了解。实际上在打鼾，每一次呼吸和下一次呼吸中间停止时间如果过长，很多人是因为鼻部解剖结构的问题，或者是咽喉部舌根后坠的问题，短暂的阻塞了气道，听着没声了，不喘气儿了。那实际上这个是有什么问题，大家可以知道，气道阻塞了直接导致缺氧。对吧？我有的患者家属跟我讲说，他夜里喘着喘着就不喘了，我必须把他给弄醒，因为我觉得他要憋死。那如果你一夜之间有好多次这种缺氧的发生，它直接导致的就是在缺氧的状态下刺激了交感神经。本来咱们熟睡的时候应该是血压低、心率慢、交感神经的兴奋性很低的，但是一旦缺氧，你就会心率快、血压高，有的人可能就会遮来遮去的，这都是缺氧的表现。时间久了，等于你这一整夜并没有睡得太好，没有得到充分的休息。那我们见的最多的是长期高血压管理的都不是太满意，就是血压不管你怎么调整药物总是控制不达标，这个是一个关键的因素，对于那些严重打鼾存在呼吸暂停现象的人要引起格外的重视。那有没有相关的统计哈，在这个睡觉的时候经常打呼噜憋气的朋友们当中，他们发生高血压的比例大概会有多少呢？对于已经确诊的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的患者，高血压的发病率达到45%-48%，这么高啊，几乎占一半啊。是的，如果高血压已经确诊，同时也合并有这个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的，那他血压控制不好的概率在30%。
所以它是血压控制是否满意的一个独立因素，我们也要格外的重视。哎呀，各位啊，你们的家人有没有跟大家反映过咱们睡觉的时候打呼噜有没有出现过憋气呢？林老师您有吗？会有，晚上有时候是推我，他听着着急，怎么这气儿还不喘，赶紧出声啊，那意思。嗯，也许你有吗？有，我儿子那天跟我学，说爸，我学你打呼噜啊。我说你别那个糟践我了。后来我媳妇给我录下来了。嗯。他们睡不着，他给我录下来，我一听我还真有。什么样的？就是间歇。不喘气儿了。哎呦我的，憋死我了。我自己后来听我都觉得不敢相信我能憋那么长时间气。反正挺害怕的。那赵主任您看啊，连老师和连续呢，他曾经出现过这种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那对于他们来说应该怎么样去更好的控制血压？那最好的办法，现在医院里都非常方便，拿一个小机器回家陪着你睡一个晚上，它能够监测到你夜里在打鼾的时候、停顿的时候有没有缺氧，这个就知道了。下一步呢，如果没有，那我们就常规的治疗高血压的药物调整就可以了。但如果发现是缺氧的，那下一步如果是鼻子的问题，可以手术解决的，可以做手术。但如果不需要做手术，可能就配一个小呼吸机来帮助你睡觉。这种呼吸机呢，就是识别你的缺氧，然后正压给氧。因为我们如果夜间存在缺氧，第二天你就会觉得这个觉好像睡得不太好，有点比人家容易犯困呐、精神萎靡呀，甚至是你如果不监测血压的话，你也不知道你的血压会高。而你天天这样，长久以往，血压一定会过高，或者是不好控制。那如果要是均匀的没有憋气的打呼噜就不需要关注了，是吗？对对对，均匀的随着呼吸一下一下的小呼噜没关系。没想到看似平常的打呼噜背后还有着一些和高血压相关的风险和隐患，大家可不能掉以轻心哦。那么管控血压除了生活方式的管理之外，还有哪些方面也格外需要关注呢？别着急，接下来我们先来听听专家的这个问题你会如何作答。我想问一下各位嘉宾啊，知道不知道我们平时的血压应该控制在什么标准之内？我们可以把这个答案写在题板上，然后一起来量题板啊。我们人大有点犹豫，边写边想。好，来请量题板。哦，大家答案还都不一样哦，80、120、70、130、80、130、90、130。可能是把自己的血压写上去了。对对对。我应该先跟大家说啊，连老师写的这个血压是一个理想血压，方阿姨这个血压也不错，130、70。任大爷的低压还是擦了边有点高。我们平时控制血压呢，应该在90以下低压。连续是130、80，也是很理想的血压啊。他还上下加减5呢，您看。有允许点波动嘛。那在这儿告诉大家一个标准，就是如果确诊高血压，在服用降压药的时候，我们应该把血压管控在140、90以下，不能够大于等于140、90。那么最理想，如果能够耐受，我在这儿说了一个可以耐受的这一个字，要在130、80以下。什么叫可耐受？比如说有的老年人，当你把他的血压降到120、80的理想水平的时候，他就觉得头晕，有脑供血不足的症状，那这个时候我们其实管控在130、80，或者是135、85也可以了。所以总体140、90以下，更理想130、80以下。所以我们服药的目的就是让我们的血压保持在这样一个理想和能接受的范围之内。是的，现在咱们的高血压患者把血压控制达标的比例是很低的。有的人可能觉得我反正这药吃进去了，我吃药了，至于说有没有把血压控制好不知道，不测，可能也没有不舒服。当他再来面对我的时候，可能已经是心脑肾的各种伤害全有了。急性心衰的有，心脏肥大的有，大量蛋白尿造成肾功能衰竭的也有，
其实仔细回顾这些患者的高血压历程，都是长期没有把血压管控在标准的范围之内导致的。嗯，所以服药的同时，我们还是要监测自己血压的变化，随时进行调整，才能够更合理的控制血压。对，没错。那我们在服药的过程当中啊，有很多的细节，您是否了解？您是否做对了呢？来，我们来看有关于控压的二选一问题。您平常选择降压药啊，是选快速下降的降压药，还是平稳下降的降压药呢？那林老师说说您的理由吧。因为这个血压一高啊，容易啊诱发很多的病，你像脑梗啊、脑出血很多。因为我有个真实的例子啊，你看前些日子，我们单位有一同事就是，平常大大咧咧，也不注重这个降压，突然间那天脑梗了哟。所以说这个血压千万不能高，一高赶紧就得下来，得快速降压。我觉得突然一下降那么低了，然后会不会晕倒啊？然后我就说是这个平稳的。那方阿姨这个担心啊，是不是真的存在呢？那我们共同来看一看这个问题的正确答案是，建议您要选择平稳下降的降压药。如果像连老师这样哈，心有点急，哎呀，我得赶紧让自己的血压快速的降下来啊，这样有可能存在什么样的风险呢？是这样，如果你长期的高血压时间比较久了，不管是大脑啊还是肾脏，它有一定高度的灌注压。当你这个血压下降的过快，从180唰就降到120的话，那无论是大脑还是肾脏，它的灌注压不够，也会造成急性缺血的一些表现。脑供血不足就可能会产生一定的症状，头晕呀、乏力呀、走路发飘啊这种感觉，这可能都跟血压下降的过快有一定关系。所以降压我们要求是平稳降压，虽然说叫尽早达标，但是也要求平稳降压。嗯，那我们也可以结合道具呢，让大家来理解一下哈。如果我们的血压快速下降的话，会有什么样的影响？这两个大家来看啊，首先这是一个玻璃的罐子，我来模拟脑血管。这个是一个有弹性的软管，我来模拟除脑血管以外的全身的大动脉。那我想告诉什么呢？咱们大脑的血管啊，天生的解剖结构和其他位置的血管不一样，它缺少一层外弹力膜，这样就说明什么？大脑的血管的弹性不如大脑之外的血管弹性好。那大家能够理解了，弹性好的东西，我压力高点压力低点，反正它是有弹性的，还能够得到很大程度上的代偿。但是脑血管就不一样了，因为我们脑血管本身的弹性不好，所以血压过高，或者是血压过低，或者是血压的波动忽高忽低，都会造成脑血管的损伤，直接影响我们的大脑。血压过低，因为脑子的灌注压不够，那就可能出现缺血性的脑卒中，比如说脑梗。但是血压一会儿高一会儿低，这种快速的波动造成血管的破裂。在这儿我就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种有弹性的血管大家都可以理解，你怎么砸都没有事儿哈。对于这种玻璃的，大家看一下，哇，好恐怖。所以有的时候脑血管本身就不粗，细小的一个压力变化就可能导致脑血管的破裂，所以危险性是非常大的。对，不能够服用那种使我们的血压快速下降的降压药，要保持一个平稳的降压。对，让它的压力稳定一点点一点点的往下降。这个教训很深刻，是不是？希望大家都能够记住这一幕啊。那我们来看看有关于控压的下一道二选一问题。您平常啊吃降压药是起床就吃还是饭后服用呢？那先说说你的理由吧，连续。我是吃了降压药大概有十多年了吧，我是养成一个习惯，就是降压药会放在我这个床头柜上，然后头睡觉之前我还会要放一杯白开水，早上起来不上厕所，只要一睁眼先摸降压药，
然后就空腹就吃进去了，然后再起床洗漱啊，吃早点什么的。然后我就养成习惯，二一个我觉得要饭后吃的可能对吸收不好，而且我觉得好像人一起来这血压就会高，你就赶紧得吃上。那我爱人那话就是说怕我老是惜命，你知道吧？所以我就每次这么多年都是起床睁眼就吃。我选择是饭后服用，因为什么呢？这个这么多年了，因为我别的药我也吃，他们有时候那个大夫讲这个有的饭后吃，饭前吃，有的饭中间吃，好几种药，我到时候我也分不清啊。得了，索性我就来个中和吧，我吃两口饭之后我再给他都吃下去。哦，我是这么吃，我一直是这么服用药。好，那究竟哪一种服药的方式不利于控制血压，而哪一种又是正确的做法呢？我们来看，那究竟哪一种服药的方式不利于控制血压，而哪一种又是正确的做法呢？我们来看，降压药要起床就吃啊，所以我们其他这三位嘉宾的选择又错了。嗯，那赵主任啊，这个降压药空腹吃和饭后吃究竟对于我们控制血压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呢？其实食物对降压药绝大部分是没有什么影响的，餐前吃餐后吃都是可以，极少部分的降压药会在说明书上标注可能对胃肠道有一定影响，建议餐后服用。但是我觉得连续的做法特别好，一个是睁眼就看见，不容易忘。为什么空腹吃降压药好呢？是因为在空腹的时候吸收利用的更快更完全。所以晨起第一件事儿就空腹把降压药吃进去，这是完全正确的。为什么一定要在早上来吃呢？哎，这个问题很好，因为我们大部分的血压呢都叫勺型血压，所谓的勺型就是白天高到入夜以后低，然后晨起再高，像一个勺一样。那所以我们清晨一起来吃降压药就是针对这种勺型高血压，控制白天绝大时候的血压的高峰。那是不是我们每一个人服用的降压药的类型是不一样的呀？都可以放到早上来吃吗？是，绝大部分都是早上吃，有个别的药它会在说明书中明示需要餐后服用，主要是这些药可能对胃肠道有影响，空腹吃的话可能会引起胃肠道的不适。所以非常少的一点点药物建议餐后服。所以就放到早上醒来之后第一件事儿，睁开眼睛咱就先吃药。是。好，非常感谢赵主任的介绍。也感谢我们四位嘉宾的参与，我们下期节目再见。